一个外国人，你能不能多学几首英文歌？而且这首歌无限循环。走啦走啦走啦，去吃饭啦！吃饭啦！小心车！苗苗，苗苗，慢一点慢一点。走走走走走走！哇，我们有什么东西吃啊？吃饭了，吃饭了！谁第一个坐在位置上，谁就是赢者。我们两个才是第一个。我这3个呀。他是第一个，我是第2个，你是第3个，他是第4个。还要好好。我是一种3样。你过来坐，你过来坐，给他们发筷子，饿了就吃了，不饿逼着吃他也不吃。我真想要吃一个肉肉啊！你想吃一个肉肉，我给你夹。我也喝，我要喝。你过来，你到这里来，我给你倒。正南哥哥，我也要喝。好。好喝。好喝啊！我味道好喝。好喝，谢谢。这个菜是臭豆腐还是豆腐臭了？你尝尝是臭豆腐还是豆腐臭了？我爱吃臭豆腐。我不吃，不是，我吃出了臭味儿。你给我闻一下你的嘴巴，你给我闻一下你的嘴巴。给我闻一下，我闻一下就知道了是豆腐臭了还是你嘴巴臭我了。害羞了，哥哥，确实是豆腐臭。是吧？豆腐臭了，我要不是你个嘴臭。是豆腐臭了是吧？竟然不知道自己打呼噜，我也是。晚上打呼噜把我吵得半死，自己竟然不知道，我录到他自己手机，让自己看一下。干嘛他？啊？他怎么了？他打呼啊？睡着了？不是，我说他晚上打呼噜吵到我，他自己还不是很清楚，问我声音大不大。那给他看看视频啊。我给他录他手机里了，自己看吗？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下去看一下。快去看 Jackson 哥哥打呼噜。我也要去，我也要去，我也要去，我也要去。慢一点，好好，慢一点。别想看。走了，吃饭喽，好好吃饭去喽，走了。马上来。马上来 ，OK。